下划拳吧？我不会划，划呗，一划就顺。哥俩好啊，你别紧张啊！我从小练功，在武当啊。哥俩好，你留点神啊！我爸爸从小在少林呢。哥俩好啊，喜相逢啊！我爷爷名叫黄飞鸿啊。哥俩好啊，我不敢提，我奶奶就是13姨呀。你说，别关呐，你就看，你看那是谁？那孩子打呼噜，你看，别关，看吧。谁呼的呀？啊！哎呦我的妈呀，这声儿可太大了！那是谁你了？关不掉了，你就看看吧。盖上干啥呀？